优秀的设计，站在它的背后是自然万物的情感，是历史人文的烙印，更是时代发展的足迹。而它却能将这些千篇万卷才能表达的内涵，蕴藏在一线一面之中。优秀的设计，站在它前面的是格调脱俗的审美，是满怀期盼的观众，更是与时俱进的品味，而它却能在繁杂的世界里独树一帜，匠心独运，将经典与潮流相互融合。设计是人类智慧的体现，设计是世界共通的语言。设计的美，今天我们一同品味。我身边的这台车啊，长安起源 A07， 它呢不仅搭载了长安新一代的超级电驱，而且在外观与内饰的设计上都由内而外的散发出一种优雅的高级感。那今天呀，我们也请到了一位对于设计与工艺有着足够发言权的跨界嘉宾，他就是曾经啊就任于意大利一线知名服装品牌那大中华区定制总监的王鹏老师。来，有请王鹏老师。Hello， 林林。哎，大鹏老师好。你好，你好。很高兴您能邀请我啊。其实别看咱俩行业不同，但是实际上我也非常的喜欢车。对的，刚才呢，我跟大鹏老师在私下里交流了一会儿，发现确实大鹏老师平时对车关注就挺多的。哎，但是我敢说，今天这台车您肯定是第一次见。因为确实就是物理的第一次，它还没有上市呢，所以我现在特别想知道您对这台车的第一印象是什么。确实这类车我还真是第一次见到，然后单说就远远的看过去啊，就是可以看出这个车在设计上真的下了不少的功夫，然后应该我觉得可能设计也是这个车的一个主打的一方面吧，对吧？哎，您说的太对了。那长安啊在设计这台车的时候确实下了很大的功夫，那具体的细节我们可以一会儿来细细的品。那不过呢，我现在其实想知道，作为您啊，作为一个服装界的资深人士，那您从您的设计师的这个角度看这个汽车的设计，有没有什么样的灵感或者什么样的一些信息跟我们分享一下？资深不敢当啊，但是说从说到风格啊，其实不难发现，就是一般我们做西装是最以这个经典为代表，就是尤其是意式西装，是基于人种啊、气候啊、文化和等等的各种因素综合在一起的，它的版型上基本是以这种修身概念为主，然后面料呢也是以轻薄飘逸为主，百年来的工艺和这个艺术文化的熏陶呢，让这个我们做设计的时候，从这个颜色啊，还有这个用料上，都会非常的大胆。那这辆车呢，就给我感觉就像意式西装一样，它整个的线条感啊，以及腰身，就给你一种很玲珑、很干练的这种感觉。然后整体的线条呢，也是跟设计都是遥相呼应，然后让人感觉是很融洽，但又不突兀。这个颜色呢，我觉得也是比较稳重，比较就是高级的这种感觉，在很少我在国产车上有这种，就是让你感觉整体感很强的这种拿捏这么到位的设计。哎，我发现啊，虽然领域不同，但是对设计的理解确实是相通的。刚才大鹏老师说的这些呢，其实也是我从这台车的设计上所看到的。那就比如说啊，咱们基于流光曲线、溜背体态的这个设计理念，设计师呢为这台车是勾勒出了0.77的黄金腰身比，还有它的溜背的车尾。那而且啊，包括腰线在内，整个车身的线条也可以看出，他们并没有刻意去雕琢这种突兀感，而是呢带给人啊这个光影交织时的这种自然的感官。那让线和面在光影当中是若隐若现，这个啊就是光影交织形面设计理念最好的一个展现。那跟您刚才说的这些感受都对应上了，对不对？对对对，就是我想到哪儿说到哪儿啊。看咱们能不能呼应上。其实就是我们这行呢，很多设计师会就是别具风格的，
然后做一些设计，让这个整个的这个产品会更有辨识度。但这些细节呢，又是就好的设计的话，实际上它这个突出这些细节，它又能跟这个整体的设计遥相呼应，知道并不突兀。这种呢设计并不哗众取宠。我觉得这个车的设计最突出、最独特的细节就是在贯穿式的前灯和尾灯，让人感觉很精致，就像艺术品一样。然后这种贯穿的感觉呢，它又不是很突兀的存在，然后让人感觉很舒服，整体就非常能抓人的眼球。哎，让我感觉就第一眼我就会感觉这个，哎，非常能抓住我的心。哎，您刚才说到的这些点啊，我也非常的有同感。这辆车的科技光能前脸当中重要的元素就是它的前光翼贯穿式的 LED 大灯。这个灯组的内部啊，是由284颗 LED 的灯源来组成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第一眼看上去就觉得，哎，它又精致，还挺像一个艺术品。嗯，而且啊，就是汽车设计真是非常讲这个遥相呼应。嗯，其实与它呼应的就是它的尾灯，同样呢，也是啊，这个光翼贯穿式的后尾灯，而且呢，采用了很有科技感的这个立式的小后壁灯内部的细节。所以啊，就是科技感的小细节，在整个这台车上面呢，还有很多的体现。嗯，要不然我们现在坐到车里面去看一看。那好呀，我也挺期待的。来，哦，这车还是无框车门啊。对，现在年轻人非常喜欢这样的设计。哦，很有态度。
搭，是不是？对，有点像那种就是穿搭，日常我们叫穿搭，实际上就是这个这种融合的好的，特别显设计师的功底，对的，是吧？所以其实您说到 fusion 这个词，我就想到了四个中国字，它叫五感联觉。嗯，这个呢也是咱们的设计师在设计这台车内饰的时候啊，就是他一个灵感吧，也就是他想达到的一种目标。嗯，一个就是您看这个触觉上面，刚才你也讲到了它的这种环绕式的这个云端座椅，嗯，提供给我们车里非常好的一个坐姿包覆感，然后还有包括它的材质的这种透气性。那另外呢，就是在视觉上，实际上在咱们镀铬条的下面是有氛围灯的，如果光线暗的时候，就是你可以看到，就是它的把这个车里边的氛围啊，就是衬托的非常非常的好。另外嗅觉上，我不知道你刚才一进车内有没有闻到香味儿，对对，是非常明显的这个香味啊。而且这个香氛实际上它有三种，可以随意切换。那另外呢，在听觉上面，车里边它是有14个扬声器，包括啊我们头枕这里边也有扬声器，也有音响的。所以整个它在车里边打造的就是一个环绕天空音乐厅的这种视听的感受。对，我觉得就是有点像那五星级酒店那个 SPA 那个房间那种感觉，就是觉得我都不想走，你知道吧？坐在这里很舒服的。哎，真的，您说的特别对。咱们现在汽车行业啊，一直主打的就是内饰设计要家居化，就是让我们出行在外面啊，坐在车里就能够体验到和在家里坐着一样特别舒服那种精致的感受。嗯。那好啊，今天啊车里车外我也是带大鹏老师看了个遍，那大鹏老师也给我们分享了很多平时啊联想不到的观点。那这个节目最后的总结，我觉得还是由大鹏老师来做吧。哎，好的，今天真的很开心啊，也希望说之后有更多的机会能让我体验这样的国潮好车。我觉得真的不管是服装行业还是汽车行业，无论是设计还是工艺，逐渐的是从一个行业的学习者变成了这个行业的标杆，未来更有可能成为这个引领整个时代的行业的引领者。然后今天你带我看了这辆长安起源 A07， 我觉得其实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佐证。所以啊，今天的节目呢到这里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大鹏老师到我们的节目里来做客。那我们的新朋友啊老朋友，同样还是老规矩，那如果你看了我们的节目还有什么问题，给我们屏幕下方留言。好啊，拜拜拜拜。